司马南频道，我是中国公民、北京市民、北京市东城区居民司马南。有一个新加坡人，新加坡人讲华语的哦。他说：“中国人呢，会怀念特朗普。”这话不止他说过，我们很多人都说过。但是这个新加坡人呢，他是新加坡一个很著名的人物，他是新加坡前驻联合国大使，这话就不一样了。这话在今天说，对于那些呢等着11月3号参加投票的美国人来说，这话是有一定分量的。他的意思是说，中国人感谢特朗普，那很多美国人就要做个判断了：中国人感谢特朗普，我们还选特朗普吗？那中国人当然是愿意选特朗普了。比方说，我就多次用调侃的、开玩笑，但却不乏认真的态度说过，我挺川普，特朗普、川普都是翻译的事儿，反正就指这老头儿。这老头儿太可爱了，他爱说实话。这老头儿他把一切都，反正兜里几张牌，大王、小王那几张牌一块儿扔给你，坦率。我喜欢他这种劲头，而他这种劲头啊，给我们带来了一种全新的感受。有些网友甚至直截了当就说：“每天呢就愿意看老头的这个推特，看了以后呢，工作一天的疲劳一扫而光。”让我们来看看这位叫马凯硕的，新加坡的著名的政治家，他到底怎么样来论证中国人会怀念特朗普？注意哦，怀念什么意思啊？如果他连任，那还用怀念吗？如果他不能连任，这是释放了一个重要信号啊！所以这篇文章他发表在美国的国家利益杂志上，在美国引发一些重要反响，在中国也引发一些重要反响。中国人觉着他连任不连任，我们当然希望他连任，不连任也没所谓了，反正都一样了。但是美国川粉那叫蹿了，北京土话叫蹿了，就当时就坐不住了。什么意思啊？你不让他干了，有些人则从，比方说拜登的拥戴者，则从这篇文章当中解读出来，哦，原来在亚洲，在有地缘政治意识、拥有世界领袖地位的那个小国的政治家看来，川普大势已去呀。马凯硕先生认为，中国怀念特朗普先生的最重要的理由，是从1971年以来，特朗普先生所行的这一切。固然让中国非常恼火，比方说发动贸易战打压中国，比方说在出口技术上限制中国，比方说在教育问题上的限制中国，比方说在孟晚舟的事件上让中国人一再回忆百年屈辱的生活，比方说，美国人所做的对华为的一切、对中兴的一切，一再让中国的民族主义情绪得到爆发。除了这些原因以外，这位马凯硕先生还强调说，特朗普他忘了乔治·凯南的教导。乔治·凯南还教导，乔治·凯南什么人？乔治·凯南是美国著名的政治学者、战略家，他比基辛格可能还要重要，但是没有基辛格那样的，从1971年开始，巴基斯坦就说肚子疼，然后呢？冒险拐弯来到中国，开启中美关系这样一个新的局面，不是中国人民的老朋友乔治·凯南。虽然没有基辛格对中国那么熟悉，但是对全世界的格局，特别是中苏冷战秩序的塑造，乔治·凯南有不世之功。乔治·凯南的很多说法被美国政治学界是奉为呢金科玉律，不得违反。比方说，乔治·凯南呢，他就认为，美苏冷战呢，本质上是美国自塑形象的过程。美苏冷战，关键是要美国人做好自己的事儿，把自己的事情处理好。乔治·凯南这些说法，在新加坡的这位政要看来，特朗普先生根本就，他脑子里根本就没概念，他是彻底损毁自己的形象，损毁美国的形象。拿疫情来说。特朗普先生呢，一再用自己的拙劣的行政来提高中国的地位。特朗普先生呢，施政以来他天天吹自己的经济建设成就，但是我们所看到的真实的情况是，
50%的美国低收入的人群，他们的收入水平在不断的下降。如今开着汽车去领救济啊，4000万人失业。这位新加坡的政要啊，马凯硕先生认为，特朗普先生这些做法没办法不让中国人怀念他。比方说，还有《金融时报》，美国《金融时报》是一个大报，总编辑啊，或者叫主编叫马丁。马丁呢说，现在啊，特朗普先生是以财阀政治来 VS 中国的贤能政治。马凯硕认为，马丁说的是对的，就说在提炼出两个概念来，美国特朗普先生实行的是财阀政治，中国实行的贤能政治。财阀政治就是大佬有钱的啊，跟我有关系的，我看上眼的，我把他全拉过来啊，我们用这样的一种方式来统治人民。而中国呢，这些当官的则是贤能，贤能是两个字啊，哈哈，贤是有品德，能是有能耐，就是德才兼备呗。我们很多人对中国的事容易发牢骚，但是想一想马丁的说法，人家是美国金融时报的主编，大家想一想，这个对不起啊，我重要口误，英国金融时报主编。那想一想，新加坡的政要同意他这个说法，这对于中国来说是个公正的评价吧？对于美国来说，我估计特朗普先生肯定是接受不了这个说法的。马凯南先生还认为呢，马凯硕先生还认为呢，这个凯南先生的另外一句话，特朗普也没做好，啊，凯南认为呢，要战胜对手，重要的是培养朋友，要培养盟友，而特朗普先生上任以来，把朋友弄得哇哇叫，哈哈，把盟友弄得只想反目，啊，自己的阵营先乱了阵脚了。比方说特朗普先生一系列的做法，欧洲人就非常震惊，嗯，不光是过去有钱的朋友盟友日子不好过，穷国也不高兴。拿最近的行动来说，特朗普先生宣布退出世卫组织，不交钱了，也不跟你玩了，呵呵，他一退，疫情越来越严重啊，现在在北京很多地方啊，戴着口罩就行，不用戴口罩了，原发病例已经多少个月都没有了。但是中国的疫情在全世界一片净土，一个孤岛，很多国家情况相当严重啊，特别是发展中国家，非洲国家现在的病在起来。在全世界的疫情防控高度需要呢，世界卫生组织发挥呢协调力、组织力、领导力的时候，特朗普先生省钱退出，不跟你玩，我要你听我指挥棒，你不跟我转，你说中国好话，你就没有立场，所以我坚决退出。你等于说你害了现在呢遭受第二波疫情的发展中国家，特别是非洲的那些穷国。特朗普先生呢对墨西哥、对德国、对法国、对韩国啊，包括对最亲近的国家加拿大，都给人加码，干嘛？征税，交钱，到韩国来交钱，更甭说对日本了。日本、韩国这样的国家都没有独立的外交主权，叫干嘛就干嘛，啊，叫拿钱就能拿钱，说驻军就驻军，说不这个萨德系统就不萨德系统，没办法。特朗普先生在对待盟国和朋友的问题上，把朋友搞得吱哇啦大叫，在马凯硕先生看来，这是大大的失误，这也是让中国得分的。美国从前有个国务卿，那现在是个胖子，叫蓬佩奥，是吧？原来有个国务卿是个老太太，老太太很有风度啊，而且老太太呢有肤色的，叫奥尔布莱特。奥尔布莱特呢说，我们是不可或缺的，我们是指美国。为什么我们不可或缺？因为我们站得高看得远。新加坡的政要说，川普先生啊，恰恰是站得不高看得不远，就为眼前的一点蝇头小利，导致美国如今变得可有可无。美国不来还好，美国来了之后别人都没法干了，你七国开会
非得要发共同宣言，说这个武汉病毒啊，中国人人工制造病毒。那七国吓得那六国，人家没有人敢签呐，是吧？现在要把七国拼凑成十一国，独独把这个中国排斥在外。如果世界上十一个国家把中国排斥在外，这十一国能够决定任何事情吗？看起来是削弱中国，实际上就像中国网友说的，川建国统治啊。 作为一个潜伏在敌营的一个同志啊，混到了这样的一个高层、这样的一个位置，一直在为中华崛起而努力奋斗。凯南还有一个说法，这个说法是继承了英国的传统，叫我不讲理也要讲礼貌。绅士嘛，对吧？我们都上等人嘛，我们穿西服打领带嘛，我们手握着圣经嘛，我们是 gentleman。 我们是绅士，啊，我们有骑士风度，我们怎么能那种像夏利巴人一样呢？我们怎么能说那种侮辱对手的话呢？不能侮辱对手。但是，在新加坡的这位政要看来，川普先生恰恰相反，不停地抹黑对手，造谣对手，造谣的结果是什么？ 我们都知道，美国著名的一个调查叫盖洛普调查，美国还有一个著名的调查叫艾德曼调查。艾德曼调查是专门调查政府和民众的关系的，叫全球政府信任度调查。艾德曼调查的结果是，全世界政府和民众之间的关系，民众对政府的信任度最高的国家是哪国？新加坡的政治家嘴里说出来。 调查的结果是，中国是90%的老百姓信任中国政府。疫情来了，国外一片混乱的时候，美国一团糟，200多万人感染，10多万人死亡的时候，中国作为疫情比较早发生的国家，反倒治理得井井有条，国家治理体系治理能力建设，政府的防控能力有目可睹啊！所以中国政府。 这次是拿了高分的90%的中国人信任中国政府。特朗普先生不甩锅还好，越甩锅，中国老百姓呢，越觉看清了哦，原来你们这么抹黑我们呐。所以，新加坡的政论认为，侮辱中国的结果导致了中国的民族主义的反应。五眼联盟几个小弟。 跟着说中国的坏话也无济于事。在新加坡的政要看来，中国人做事情是深思熟虑，是学习孔子，学习孙子，啊，原话如此啊，说向孙子学习，向孔子学习，向这样的一些思想家学习，所以中国很少犯错误，深思熟虑的结果。 但是川普呢，却没有一个长期的考虑。他不停地在犯错误。为什么中国较少犯错误，深思熟虑，决策正确，如今威望比较高呢？新加坡人认为是中国共产党啊，美国人对他有误解，川普先生有误解。他们以为中国共产党是一个从苏俄过来的实现共产主义的党，但是新加坡人看到的却是。 这个中国共产党（Communist Party） 更像是一个中华文明党。他们现在最重要的任务，中国的说法叫实现中华民族伟大的民族复兴。那在新加坡的人看来，这就叫做中国的古老的文明最具韧性，现在要复兴这个古老的文明。这段话大概意思翻译过来就是说，美国人你跟中国人比起来。 人家古老的文明最具韧性，你呀，嫩点儿。这话说的当然中国人比较爱听了，美国人不爱听。美国人呢说我们反对，包括《纽约时报》说反对川普，这我赞成。但是你说美国人会失败，我们不赞成。新加坡人认为美国人说我们不会失败，我们是上帝眷顾的民族，上帝照顾我们，是吧？ 我们呢是榜样，我们是灯塔，我们照耀世界，我们将引领世界。说认为自己注定如此，这是非常不明智的。如果有人认为马凯硕这位新加坡的政要仅仅是一个学者的话，仅仅是一个当官的话，
我告诉你，他是一个非常重要的学者，是新加坡的国立大学的国际政治方面的教授。对于马凯硕先生的这些评论，从一个中国人的角度，这当然是比较合中国人的胃口，但是他也不是为了讨好中国，他这些说法也是建立在新加坡啊对世界观察的基础之上的。你想想，两个大象如果打架，大象的蹄子下边的那些青草什么感觉？大象打架，青草遭殃啊。如果特朗普先生一味脱钩，政治上打压，军事上威胁，不停地制造各种麻烦，这种势头接续下去的话，中国周边的国家乃至全世界所有的国家都不得不做出一种选择，你到底跟着美国走还是跟着中国走？夹在中间日子很不好受，无论去哪边都是一种损失。大家再想一想，美国现在是一头野牛，这头野牛呢冲进来朝着中国咆哮啊，猛烈的撞过来。中国人刚开始很发愣啊，四年前特朗普刚上来的时候，我记着参加若干次研讨会，大家都是很担心，说这么一头这么凶猛的野兽撞进来，中国受得了受不了啊。哎，一年两年三年若干招过完了以后，发现是啊，他肌肉很发达，他力气很大，他不顾死不怕死，他两眼发直，见了红布就没完没了，跟红布过不去。一看中国，他是一个要发狠的劲头啊。但是几年下来以后发现，也不过就是那么三拳两脚。所以有人打了一个很好的比喻，说特朗普先生就像一头野牛在地上粗重的喘着气，说你把我扶起来，你把我扶起来，你扶起来，你看我弄不弄死你。是，还得叫我们把您扶起来，扶起来之后您再把我们弄死。网友当中绝对有大才华的人啊。有人讲了一个笑话，说特朗普先生上台，全世界引发了重要的反响。美国有个邻居叫古巴，知道吧？社会主义国家。古巴这个总统叫卡斯特罗，卡斯特罗呢已经熬过了，他90岁，他熬过了11任美国总统，躲过了多少次？躲过了638次，就古巴特工的统计，638次来自于美国，主要是美国的暗杀都躲过了。其中有一次，一个美女杀手已经迷惑了卡斯特罗，已经深入到了卡斯特罗的生活。但是后来在生活当中被卡斯特罗这个演讲家、这个学者、这个与老百姓那么亲近啊、无私坦荡的伟大人格感动，居然是下不了手了，自己怕受谴责，又躲过一次暗杀。卡斯特罗曾经宣称说啊，美国不灭亡，我是不会死的。但是当美国有关方面把相关信息通报给卡斯特罗，说我们已经选出了特朗普来担任我们的总统的时候，卡斯特罗享年90岁。哎呀，这所有的事情都说明一个问题，说明特朗普先生为中国崛起、中华崛起正在从特殊角度上做着非常重要的贡献，而且他喜欢说实话。最新我发了一条微博，我就说我喜欢特朗普先生。他说实话，比方说最近鲍威尔先生这个要支持拜登，把川普先生气坏了，川普先生拿出杀手锏，你不是说伊拉克有大规模杀伤性武器吗？伊拉克没有大规模杀伤性武器，但我们过去打了一仗。哇，鲍威尔啊，军衔最高的这个前国务卿，这一拳打过去打得够狠的。但我必须说实话，我认为川普先生这话说的是对的。再比方说很多地方叫反种族示威嘛，于是乎就把若干人的那个塑像、雕像、种族主义者的雕像给这个涂污了啊，是给拆了。特朗普先生就说华盛顿是种族主义者，华盛顿蓄奴，杰弗逊也蓄奴，他们的塑像拆不拆啊？嘿，好多人说，你看川普这人可爱呀，川普这人说实话呀。再比方说在竞选的时候，川普呢义正词严指着希拉里等人说，这些政治家给钱他们就说话，
你问问他们这些人竞选的时候哪个人没拿过我的钱。说完了之后，川粉们一片山呼海啸的欢呼，现场有50000观众。这么可爱的一个老头，你们怎么忍心把别人选出来让他选下去呢？我代表北京市东城区南锣鼓巷的居民，坚决拥护川普继续连任。司马南频道今天就说到这儿。